在这个舒适的晚上，观看球赛的各位观众，晚上好。在赛前仪式后，比赛就会开始。今天真是个好天气啊，好久没有啊这样的天气了，这样的天气也是好到没有朋友的那种啊。双方的球迷都互不示弱，现场的气氛也很热烈。我们感觉这样的天气泡个咖啡真是太爽了。好吧，让我先来喝口咖啡，静待比赛开始。诺坎普球场是欧洲乃至世界最知名的球场之一。好的，我们正式为您来转播这场比赛。中国对阵巴塞罗那。球在登贝莱脚下，能否把握住机会？球进了！这球我上去都能打进，你觉得呢？苏亚雷斯显然是危险人物，对手却给了他这么多的空间，完全是送礼的节奏吧。今天终于让他知道这威名是名不虚传呀。登贝莱展示了华丽的技巧，一记低平八角怒射，没问题了。手握两球优势，他们掌握了主动权。球门大开，这种情况不射啊，简直对不起自己啊。考虑到他的射门能力不错，应该是重点盯防对象，而我坐在这儿只看到了粗心和高昂的代价。他已经进了两个球，毫无疑问他还要进更多。裁判结束了上半场的比赛，你如何看待上半场呢？一切看起来似乎都太简单了，他们的战术计划执行得非常完美，以他们目前的形势立刻就可以结束战斗。我们再次回到比赛，阿尔巴，他选择他抬脚施射，继续继续继续，好球！在这个位置射门，他还能不进，等于是把凯旋门搬到跟前，他都踢不进啊！知道对方有超强的射门能力都没有提防，这是活该啊！他进了第三个球，想要穿透防线，视野很开阔。飞着越级，好，冯潇霆大脚把球开了，拉雷斯射门，梦幻般的进球，他打进了一记射箭步。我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外星人般的表现，又进一球，他们完全掌控了比赛，大师级的罚球，漂亮，伟大的进球，这样的角度没有绝佳的球感是做不到的。门将除了从球网捡球什么也做不了，太绝了。一球弹了出来，这个球踢的是又高又远啊。中场哨响了，中国溃不成军，比赛结果没有任何争议，比分差距本来有可能更大呀。苗坤啊，别再为我擦鞋了啊，起来啊。你觉得比赛中给你印象最深的是什么？应该说这个结局很难避免啊。在双方实力对比悬殊的情况之下，教练还是没有放弃进攻，这一点是值得钦佩的。